他借着陪我去金月庵为由，私自配了堕胎药带在身边。到底是我想害他腹中的孩子，还是我姐姐根本就没想过生下他肚子里的肉？当时太子殿下也在场，颖畅，你说。是，秦刘小姐从秦武小姐的包袱里发现了三扎滑胎药，那些药此刻就在张太医手里。爹爹，女儿私自配堕胎药，就是不想爹爹为难，不想让秦家蒙羞，也不想令爹爹失望，就想偷偷的自我了结此事，从此只做爹爹的秦武姑娘，不敢妄想嫁入陈王府。小娇，你说什么？这不就是吴姐姐你想要说的话吗？她这屋子好奇怪啊，这香好熟悉啊。赵太医是太医院资历最年长的女医官，非常熟悉妇人的疾病及保胎。吴姐姐既然胎相不稳，我便让赵太医替您看看，务必让赵太医保住吴姐姐腹中的骨肉。令妹妹，你这两日为何处处与我作对？还是你对陈王？吴姐姐，我现在是太子殿下的未婚妻，你一口一句我对陈王如何如何，你是亲口听我与你说了我对陈王如何了吗？赵太医，我吴姐姐有流产迹象，一定要替她保住腹中的孩子，顺道再检查检查，到底是吴姐姐受惊见血，还是别的原因引起的。青武姑娘，把你的香囊拿出来给我看看。赵太医，吴姐姐的香囊有什么问题吗？回六小姐，下官刚才进屋子时就闻到了一抹麝香，而刚才下官蹲下身子时发现这道香是从秦武小姐身上散发出来的，所以下官想看看秦武小姐的香囊。浩迪，你吴姐姐藏着掖着做什么？赵太医说要检查你身上的香囊，怎么样？这只是普通的桂花香，并无问题。六妹妹，你真的是叫赵太医替我保胎吗？赵太医都没搞清楚情况，就说我身上有问题，妹妹到底是何局？赵太医，你看，是不是这个玩意儿？